藤野空知啊，什么嘛，又做梦了，还是如此不能理解的梦。我觉得王子梦见的应该是精灵才对，如果他知道是这样的结局，还不会让精灵带公主回到身边呢？细泽，我说藤原同学，你刚刚该不会是在历史课睡着了吧？细泽模仿着老师的语气对我说道。啊，那个，哈哈，我说过很多次了，请你上课专心点。如果这次期末不及格，我可不会再帮你抄数了，真是的。你在吵什么啊？不远处传来着李学长的声音。经常都会听到你们吵吵闹闹的，感情还是那么好啊。李学长，西泽的男朋友，无论是在学校还是朋友都很受欢迎，并且还是这一届的学生会长。今天的历史课还要睡着了，真是的。哈哈，原来这么回事嘛！果然小空知上课睡觉是个常事呢。课了，我们活着就是要向前看，干嘛呀？对啊，虽然这么说也没错哦。你们，抱歉，开个玩笑嘛。细泽，你收拾好了没？我们现在可不可以去吃晚饭了？今天做出了一种新品草莓慕斯，好想尝尝啊！空知，你一起去吧。好啊，对于灯泡这种事情，我从来都是欣然接受的。每次来到这里坐着，都会觉得心情很舒畅，夕阳洒在身上，感觉十分的不懂什么意。你们也在这里呀？旭奈学姐，李学长的同班同学，也是我和西泽的室友。是啊，旭奈今天学姐也是来买草莓慕斯的吗？听说这里新出的草莓慕斯味道非常好，我就来试试了。咦，你也在啊？真是很体贴女朋友了。喂，奈绪。好啦，我先回去了，你们慢慢玩。学姐慢走。没有错，李学长都是非常爱惜着的，也不知道有多少人很羡慕这对情侣。唉，找到一个像李学长这样的男朋友呢。切，他很好吗？一泽，你不要送给我好了，那就给你好。记着，逗你们的啦。突然一阵风吹过，路边的小草随风摇，不懂什么着，我又想起了刚刚的那个梦。从此，王子和公主在一起幸福的生活着，但是精灵还有去哪里了？童话故事总是那么美好，然而我更在意那个善良的精灵。啊，我在想王子为什么都会跟公主一起呢？明明善良的精灵也应该获得幸福啊！我就去了日向阿姨的小餐厅帮忙打理。日向阿姨，我来了。这段时间多亏你来帮忙，客人都多了不少呢，真的要谢谢你。日向阿姨客气了。这时，挂在门口的风铃突然响起，应该是有客人进来了。欢迎光临，想买皮肤啊？好漂亮的男人，颜色不同的颜色，就像是童话世界里面的人物，与这个世界不相称，但又十分的和谐，也许还在哪里都很适合。那个你好，请问这里有蛋包饭吗？他的询问打断了我的沉思。啊，有的，这里有特色蛋包饭，味道非常好。好的，请稍等。点完餐后，我站在柜台边上，欣赏着他的背影，但还是有部分社团在学校活动着。我也要再去播音室完成本学期的最后一次播音。我觉得今天西泽怪怪的，好像有些心不在焉的感觉。等回去后，一定要先问问他到底怎么了。各位同学，中午好，我是今天的播音主持人藤原空知。考试结束了，大家在假期有什么打算呢？今天为大家来的故事是1700年啊，圣定迷，谁要听？半个小时后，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。那么大家就请期待下学期的相遇吧，说不定在这个假期，你也会遇到属于你的那位波斯王子哦。公知今天的主持很不错呢，谢谢奈绪学姐夸奖。我还有点事，今天就先回去了。
好的，再见。我还是很不放心西泽，先去找他谈谈好了。果然他还在教室里，没有去吃午饭吗？先问问他好了。西泽，你没事吧？公子，我想出去走走。好的，我也这么想。你今天是不是有什么心事？我们走到椅子旁坐下，他一直低着头。公子，昨天晚上你和我分手了呢。诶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在我的记忆里，你学长一直对西泽很好，怎么会突然提出分手？他说要去很远的地方完成一件事情，不会是骗你的吧？我摸出手机，拨通了你学长的电话，但是却是关机。公子，我想去后花园看看我们以前种的花。好的。一路上我们都沉默着，对于自己觉得天经地义的东西，突然有一天消失了，心里那种伤害肯定是不言而喻的。好漂亮！我们走到花卉边，这里完全就是个天堂。西泽突然眼前一黑，我就没有了知觉。第一章，开启异世界的梦。迷迷糊糊的醒来之后，发现自己在荒芜的废墟里。西泽，我向四周看了看，都没看到有人，他去哪里了？而我又在哪里？顺着那条路一直往前走，是一片森林。不会吧，还有狼？一定是在做梦。内心挣扎着的时候，突然看见一些闪着绿光红光的东西在慢慢靠过来。不要不要，那是逃跑啊，逃跑啊！突然撞见了什么东西，然后就没有了知觉。再次醒来时，我睡在一个陌生的床上，很明显是伊斯兰风格。哟，小妹妹，你醒了啦！啊！突然，一个 cosplay 的女生出现在我面前，我被吓了一大跳。你是没礼貌的姑娘啊！那个，对不起，我没别的意思，只是刚刚醒来，还不知道你是谁。这样啊，你可以放心，我可不是坏人哦，是我们的王子救了你。王子？惨了，难道我真的还在做梦？而且梦是1001夜。不过既然是梦，那就不用怕了。我对童话世界颇有兴趣，指不定和这个女人讨论之后，还能写出一篇惊天动地的小说。我想说点什么呢？这差不多一样莫名其妙啊！许愿灯啊，许愿神灯。真的有那种神灯，我一定要拿一个保存着，有都不会给你啦。神灯那种东西只有故事里面才会有的啦，索玛王子才不稀罕那种东西呢。艾米，你精神可真好，老远就听到你的声音了。咦，这个声音好熟悉，是王子殿下。是他，又见面了。不过该吐槽的是，我对那只小猫到底有多执着，做梦都能梦到它。是啊，你就是所谓他说的索玛王子。那个刚刚是你救了我吧，谢谢你。不用客气。还那么好奇为什么我会一个人在森林里吗？果然梦里是没有思维逻辑可循的。突然抬起手挥了一下，那个艾米就变成了一只鹦鹉，飞到他的手臂上。啊！你怎么了？他应该是被王子陛下突然把我变成这个样子而吓到了。根本啊，当然是吓到啊。这样啊，艾米本来就是鹦鹉哦，不用害怕。
胡言，我是不是睡觉方式不对？为什么会看见人会变衣服啊？难道这个问题很难回答吗？当然了。算了，很多事情是没有办法解释的。不过能梦到他也不错，而且扮演的角色还是我梦寐以求的王子。想到这里，我走上前，仔细打量他一番，和上次餐厅的感觉一模一样，我甚至喜爱。喂，你在看什么？小姑娘，你这样看着王子殿下是很没礼貌的哦。不好意思，走神了。我赶紧低下头，虽然在梦，但是被别人这么说，还是很过意不去。好啦，没事早点睡吧，我和艾米就先回房了。如果有什么事情，你也让思维帮你。我才睡醒又睡啊！可是我们刚刚没有睡哦，这个小姑娘真是一点都不会为别人考虑。我发现这只鹦鹉说话很刁钻。那我们先回房了，有什么事情没有再聊，晚安。好的，晚安。怎么啊？果然还是睡不着。我又狠狠地端了几下被子。我要睡觉吧。算了，好好睡觉吧。喝水。结果还不是要起来吗？算了，先起来看看哪里有水。我轻轻关上门，四处张望了下，一个人都没有。去前面看看。转过一个弯之后，眼前豁然开朗。咦，好像有水流声，难道水龙头没关好吗？我决定沿着声音的方向前去看看。泳池？糟糕，居然撞见了正在泡澡的王子，我急忙转身过去。喂，你在外面睡觉，在这里逛什么啊？隐约中听见穿衣服的声音，也对，换作是谁也不会再悠然的再泡下去。我睡不着，想喝水了，就出来找找看。那个，我还是去别处找好了。等等，你不洗澡吗？啊？想起来也是，今天他没有洗澡，不过为什么问我洗不洗澡，让人很有歧义。要不要去泡一下？心情很好哦，感觉好像走到了我身后。他突然走过来拍我，吓了我一大跳。出于本能反应，我转身就把他推开了。喂，你推我干什么？没想到他生气是这个样子。跟你说话呢，你这样看着我干嘛？过神来，突然有点低落。我走到水池边蹲下，看着这一池的蓝色玫瑰花瓣。这蓝玫瑰是不是染的颜色吗？当然不是。我随手捞起了一片，仔细看了看，确实是本身颜色的，好奇怪。风之，他怎么知道我名字啊？他走到我旁边，也蹲了下来。我名字啊？我惊讶地看着他。哦，原来有一种魔法可以知道对方的名字啊！于是又低下头，看着静静流畅的蓝玫瑰花瓣。索玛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。我转过头看着他，心中突然有些许的忧伤。你说。我告诉你，看你这个样子，就知道你肯定有喜欢的公主了。摇头，继续望着水池。如果是说公主的话，她应该算是我心目中的公主吧。果然，王子最后都会跟公主在一起。我叹了口气，站起来，缓缓地走了出去。这样不好吗？索玛有点不理解地追问我。那你们在一起了吗？我又回过头看向他，
现在也许还不叫做在一起吧。这么一想也是有道理的。王子和公主在一起之前都会经历一些事情，比如遇到女巫送水晶球和南瓜马车，又比如遇到7个小矮人。也许是你的诚意感动了神明，才派我这个精灵来帮助你的吧。对于我而言，童话里的精灵总是会帮助王子和公主在一起，然后自己默默的消失。谢谢你，不过这件事也许你帮不了我的。不是怎么知道？我可是比8个小矮人还要厉害哦。说完我又转身继续往前走，也不知道他能不能听懂我的意思。我回房间了。好，晚安。晚安，王子。